好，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啊！我是卖挖机的老毕。那么今天的话呢，场地上到了一台19年8月份出厂的31195C 啊。那么今天带着大家来看一下。好的，先带着大家看一下我们这台195C 的一个3大件啊。那么第一个是这台195C 的发动机啊，配备的是一台30的发动机。30的发动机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发动机是没有拆过的。然后再看一下分配阀跟旋转马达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非常干爽，滴油不漏。好，各位啊，再看一下这台195C 啊，配备的是一台艾迪的泵，艾迪的主泵。整台设备前脸非常漂亮啊，纯土方机，前脸非常漂亮。然后呢，整个下底盘非常板正啊，非常板正。好的，各位兄弟啊，这台呢是我们2019年8月份出厂的一台31195C，全车原版原漆啊，真车实表3411个小时。那么这台车值多少钱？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。